数据库设计过程之需求分析。我们来看数据库设计的第一个过程，需求分析。应该说，需求分析是一项很复杂的工作。那一般人来讲呢，都不太容易能够把需求分析做好。那需求分析呢，对软件开发影响很大，所以我们要不断的提高怎么样做需求分析。那怎么样更好的理解企业这种需求，这一点很重要。我们这里面呢，只是从数据库设计的角度来谈需求分析。将来大家在软件工程当中还会进一步的去学习如何做需求分析，如何由需求分析到需求工程这样的一个过程。那需求分析的结果就是要提交一个需求分析报告。在这个需求分析报告当中，你至少要把以下内容要说清楚。比如说，我们要开发一个数据库系统，那这个数据库系统涉及到哪些部门，涉及到哪些岗位，不同的部门、不同的岗位管理着不同的数据。因此，我们第一个方面是要把部门岗位的划分，就要由部门岗位的划分来确定它的各种日常的这种数据，比如说录入的数据、检索的数据、处理的数据等等，这是第一个要说清楚的。那这些数据通常都是我们形成各种报表那种基础数据表，这是我们要掌握清楚的。那对于这些表来讲，除了这个表本身的这种数据项之外，我们还要考虑这些表与表之间的这种处理关系，有哪些表的数据能够推导、能够计算出另外一些表当中的数据，这种处理关系我们也要理解透彻。再有一点就是围绕这些数据表要做哪些业务处理，哪些数据由哪个岗位的人员来处理等等这样的一些方面。那还有我们说，对于需求分析来讲，我们不仅仅考虑当前的这种需求，还要考虑这个部门、这个岗位未来的可能实施的一些需求，这些方面是要掌握清楚的。这个里面最重要的就要形成一些元清单和一些属性清单。所以在这个里面，围绕这些元，围绕这些属性，我们要把一些业务规则，把一些属性处理规则要表述清楚。在表述的过程当中，当然我们会辅助一些其他的这种图，比如说功能图、数据流图等等，辅助人们理解。那我们来看，这是一些相关的一些结果。这是一个元清单，它里面给出了每一个元，这个元里面大概最主要要有元的名称，以及这个元表对这个来讲，它这种存储它这种存档都有哪些要求。另外一个，每一个元当中它有哪些属性，那我们要给它收集齐了，最好附一张原始格式的这种数据表。当然，能够带有数据的这种原始表、这种元表也是很重要的，它有助于我们对这个元理解透彻。那在收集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注意业务规则及其在表的处理方面如何体现。我们也要注意，不仅仅是这个报表单据是元，一些这种查询的需求、一些管理的需求等等也是元，所以这个是要注意的。那么把这个元表收集清楚了以后，我们要对这些属性要进行归纳，要进行汇集。比如说我们这里面那属性的名称通常是用的中文的系统，但是我们在数据库设计的时候很可能是用的英文的这种系统，也有一些系统可能是一个多语的这种系统等等，所以我们对这个属性的这种命名我们一定要注意。但是我们在注意的过程当中，大家看到除了给这个属性进行归集以外，那我们要有个全局的一个表，将来我们要做这种映射。当然这个属性出现在哪一个元当中，这是也要注意区分的。那在属性的命名当中要注意，一定要含义清楚，要明确。比如说像这种数量，大家知道我们不能简简单单说一个数量，因为这个数量它可能表达了比如说计划数量采购数量到货数量等等。那我们类似于像这样的一些，我们都应该表述得很清楚，它究竟是一种什么样的数量。那对于属性，我们在前面的基础上，接下来要把这个属性的这种含义表述清楚，属性的含义、准确的含义，以及它对数据库建库的时候一些要求，比如说它的一些类型长度取值等等。那我们要注意理解属性它这种业务处理的这种规则，比如说它填写的这种数值，比如说只能是优秀、良好、中等、及格、不及格这样的5个词语，那还是 A B C D E 这样5个字母，所以怎么样去取值？那还有一些比如说一些约束，还有一些约束，比如说工资只能升不能降这样的一些约束。
再有一个来讲，我们在识别这个属性的时候，很多的这种数据源表都有一些这种编码，比如说单句的编码、物料的编码。那这个编码的规则是什么样的？一般来讲，编码通常体现了一定的分类的这种要求，但是来讲呢，编码更重要的实际上是起到一个唯一的一个作用。那还有就是我们说一些分类属性，怎么样进行分类？不同的分类确定了这个属性不同的作用，当然也包括一些其他的，比如说这个属性的填写规则呀、计算规则呀等等，在这个属性定义当中，要把这些呢收集整齐、归纳好、整理好。那因此我们说，对于需求分析来讲，我们很重要的是要掌握一个次序，也就是说，如何一步一步的才能把这个需求收集起来，才能把这个需求理解正确呢？我们给大家画了这样一个次序图，大家看到了解部门岗位的划分，然后对每一个岗位收集它这种源表收集它的源表，把这些源表登记造册，理解每一个源，那它的属性构成、它的处理规则、它的这种属性处理的规则等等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形成一个需求分析报告。那这个需求分析报告最主要的是包括了我们说前面这些内容，当然在这个需求分析报告当中也会辅助一些其他的这种图，比如说数据流图、功能图等等。那像这个方面，我们会在软件工程这门课程当中去进行学习。这是我们给大家介绍的第一个过程，需求分析。